欢迎来到新闻频道。当您订阅频道时，演员们会很高兴。我们的宿舍孟子义误会好友，没有自责，只有害怕。李雪琴青春疼痛秘密大公开。当宿舍的客流量迎来小高峰，我们的宿舍也拥有了一次高能量熟人局。哪怕在外面都是光鲜亮丽的大明星，也不过是各自职场中的打工牛马罢了。所以，对于下班后的休闲聚会，放松是第一要务。这一次，杨迪再次轮值做管家，对这波嘉宾提前做的规划和安排，主打一个让他们多动嘴、少动嘴，分享各自的故事，说说心里话。这个计划一听就知道，又可以吃到瓜了。不得不说，这一次聚会一定会非常有意思，因为来的人一个比一个有梗。芒果 TV 新综艺《我们的宿舍》与老牌综艺中餐厅也是来了一波梦幻联动。中餐厅的骨干沈月、翟潇闻、姜妍、尹浩宇上完《你好星期六》就来到了我们的宿舍，再加上孟子义、孟佳以及好六团成员何炅、谭健次、李雪琴、吴泽林，宿舍餐厅里的超长餐桌这一次终于派上了用场。然而，杨迪没有想到的是，他精心策划的聚会会在开局就承受暴击。只因沈月和孟佳在宿舍门口发现了杨迪的管家公示牌，对于杨迪的照片发起了攻击。孟佳还算客气，只是笑笑，而沈月却很直接，认为照片里的杨迪像一个反派。但这种事也不是第一次发生了，之前吴昕来宿舍的时候，也是很直接的吐槽这张照片里的杨迪像一个骗子。孟子义在这种慢综艺里简直就是掌管舒适度的神，录我们的宿舍像极了在50公里桃花坞时的模样，仿佛回到了自己的家。当时因身体不适一直昏昏欲睡的孟子义被安排进房间睡觉，连晚饭都没有出来吃。遗憾的是，这期我们的宿舍没有敖瑞鹏，要不然孟姐就能在感冒的时候吃到黄桃罐头了。杨迪作为管家，准备10几个人的菜，基本上都是靠外卖。但姜妍来了，带上围裙，一出手就是一道菜。对比之下，谭健次忍不住吐槽，让杨迪看看，现炒的菜和预制菜就是不一样。此次聚餐的饭桌盘点主题也是十分应景，分享在国外工作时遇到过什么困难，是否已经解决。关于这个主题，录制中餐厅非洲创业记整整22天的姜妍、沈月、翟潇闻、尹浩宇可太有发言权了。国外开店加上自主创业，每一个前提都是肉眼可见的困难。果然，看着沈月、翟潇闻和尹浩宇咬牙切齿地说着不难的表情，就知道这一季的中餐厅究竟有多辛苦了。从早到晚干不完的活，厨房中堆砌着刷不完的碗。更离谱的是，他们的资金已经很紧张了，还有当地人来骗钱，故意在他们搬东西的时候强行帮忙，之后索要辛苦费。谭健次在国外经历的更加惊险，拍摄结束后，摄影机全部丢失，被当地团过零元购拿走。唯一庆幸的是，摄影机被偷了，内存卡被工作人员提前拿下来了，素材保留住了。一顿丰盛的晚餐结束后，快乐的游戏吃瓜开始了。就在杨迪安排众人一起玩大牌真心话、真心话大冒险指定真心话范围版的时候，孟子义元气回归。熟悉的人都在外面，在安心的地方美美的睡一觉，就是孟姐的良药了。孟子义一来就被选中回答问题，不愧是孟姐，参与感极高。而这个问题恰好是在哪个瞬间你会觉得自己对这个世界还有用？孟姐主打一个活学活用，刚刚的经历让她觉得这个世界怎么会对她那么好？一定是因为她对这个世界还有用。玩完真心话了，就要开始大冒险游戏，叫做我有同感了。嘉宾们轮流成为出牌人，
随即抽取情境卡并念出卡片上的内容。其他人在情绪卡中抽取一张自己遇到该情境时会产生的情绪，最终出牌人会揭晓自己的情绪，与出牌人选择相同的，可获得积分。这个游戏从一开始就变得非常精彩了。起因是李雪琴抽到了非常值得探究的问题：被不喜欢的人疯狂追求会产生什么情绪？好六团除了李雪琴外，全员选择害怕，其他人不是选厌恶、反感，就是焦虑。只有尹浩与脑回路不同，因为想知道自己到底哪一点让他疯狂追求，所以选择了期待。然而这一轮全员不得分，李雪琴选择了惊讶。当吴泽林抽到的情境是被不熟悉的人发请柬时，所有人表达的情绪都已经不是重点了。知音分享的故事足够精彩。杨迪收到过的请柬上面很直白地写了银行卡号，点名不能来的话也要随礼。吴泽林经历的更奇葩，不熟悉的同学想借钱，发信息先寒暄，一直问他回不回东北，但是吴泽林是江西人。之后同一个人在时隔几年后又发信息，这回就是请柬了。所以对于吴泽林来说，因为这个人遇到这个事后的第一反应是惊讶。知音之前的对话都那么尴尬了，怎么会还好意思发信息？到了孟子义这里更搞笑，他抽到的情境是和朋友吵架之后，发现是自己误会了对方。大多数脑回路都应该是焦虑、尴尬、惊讶或者接受，可孟子义不一样，他是害怕。知音想到自己和朋友大吵一架之后，发现错的是自己，那对方一定会站在道德的制高点来谴责自己。由始至终，孟子义没有一点自责，完全是担心自己吃亏。不愧是钝感力十足的菩提树下开出来的花呀，真是妙呀！几轮游戏过后，落后的人要受惩罚。姜岩、谭健次、孟佳一起跳9万字，真是一个比一个妖娆。而李雪琴为了不跳舞，不得不公开一个自己的秘密。从小到大都比较壮硕的李雪琴，最不想经历的时刻就是体检。知音体检时是要测量体重的，那时候李雪琴刚量完体重，她最好的朋友便来悄悄问她。当她把自己的体重告诉朋友之后，她竟很大声地讲给了所有人。小时候遭受朋友背刺的有多难过，才会记忆至今。一次热闹快乐的下班聚会，在意犹未尽的氛围之中结束。下一期又是一次人超多的好友聚会，也是我们的宿舍第1季的收官之夜。其实我们的宿舍完全可以与你好星期六一样，每周一播，没有必要完结。反正都是现成的嘉宾，白天录你好星期六，晚上去我们的宿舍聚会，一举两得。毕竟一群有趣的灵魂聚在一起，怎么看都精彩。